60个朋友，60家点车，只要考虑老板车子油开了个2路快车，00户给你打起吃些。你说米，我说米吧，我8袋吧该。知道再逼一个人改啊，再举个人人改啊，一天用木还要，鸡米河、红薯肉、这家地，手脚你都还要，那我你一堆就许多都许多。食材你也要啊，外地方来多许多，钱你啊，那么些给过来都给后头都包你注意。同志们，开完，我讲的话可以做到来点包个啊。吃之前都要讲个菜啊，么些啊，海龟子哦，副菜。用焖、青菜、爆泥哦，鸡米河、这家，让这个话你发个炒冷，那说的是800发的，你讲比一不比呀？60个朋友嘛，国家比没得做了啊，我讲的可以再去吃些啊。